大家好，又是我肥肥。今天我要来分享阿萨姆拉沙的食谱。每逢星期一、四、六都会有视频更新哦，请多多关注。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吧，请订阅我的频道哦，你们的订阅就是我坚持的动力。虽然阿萨姆拉沙的食材有一点复杂，可是我们慢慢来。我们先准备清水1750 ml， 干蹦鱼500克。首先，我们把这个1750 ml 的清水煮滚后，我们把这个干蹦鱼放下去煮大概8分钟左右。我们要煮熟后，把这个鱼拿起来起肉。现在这个干蹦鱼已经煮了大概8分钟左右，我们小心的把它拿起来，放凉后我们要起肉。现在鱼已经放凉了，我们就小心翼翼的把这个鱼肉和鱼骨分开。大家在起鱼肉的时候，记得要检查清清楚楚哦，因为这个鱼会有很多小小只的骨头。小小只的刺，如果检查不清楚的话，吞下去就麻烦喽。我们把这个鱼起肉后，我们要把这个鱼肉和鱼骨分开放，然后那个鱼骨你们不要丢掉哦，因为要放回去一起熬汤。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要熬阿萨姆拉沙汤所需要的材料。小红葱150克，蒜米25克，南姜25克，巴拉尖10克，香茅25克，姜花25克。黄姜10克，辣椒糊150克。这些材料我们都是要放入搅拌机里，把它搅烂，然后放下去熬汤的。我们就随意的把它切一切，切成小块，然后放入搅拌机里。现在我们可以加入适量的水到搅拌机里，然后把这些材料搅烂，搅成泥。至于这个水的分量呢，就随意吧，只要这个搅拌机搅得动，可以把材料搅烂，搅成泥就可以了。现在我们可以把刚才起好肉的鱼骨放回我们刚才把鱼煮熟的那锅水里，然后再把搅拌机里的这些材料一起倒进去，还有我们的辣椒糊也可以一起倒进去。现在我们再来看熬这锅汤其他的材料。乐沙叶，也就是越南香菜60克，黄梨160克，阿三片7克，阿三膏50克，清水150 ml。我们再把这个黄梨、阿三片，还有这个拉沙叶，也就是越南香菜，放入这锅汤里。我们把150 ml 的清水加入到这个阿三膏里，然后把它挤一下，让这个阿三膏出味。我们再把这一碗阿三膏的水全部倒入那锅汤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锅汤拿去熬煮了。
一开始我们先开大火，把这锅汤煮滚。当这锅汤已经煮滚后，我们就可以盖上锅盖，把火转去小火，慢慢的熬煮45分钟，直到所有材料都出味。才滴答滴答滴答2下，就已经45分钟了。你们看这锅汤已经熬得非常的浓郁了，一看就知道非常的够味，非常的好喝。我们把这个汤过滤一下，把里面的那些渣全部过滤掉。哎呦，一大锅汤只熬到剩这样啊，哪里可能不好喝？我们过滤出来的这些渣可以丢掉了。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最后一组要倒入汤里的材料和调味料。已经去骨的根崩鱼肉，小罐的罐头沙丁鱼1罐，盐半汤匙，白糖2汤匙。这些就是最后一组要倒入汤里的材料和调味料。我们把这个小罐的罐头沙丁鱼倒入这个汤里，然后稍微的把它们压碎。如果你们想汤头浓郁的话，你们就把这些鱼肉和沙丁鱼肉都压碎。如果你们还想吃到有一些鱼肉的话，你们就不要把它压得那么碎咯。我们也可以把白糖还有盐全部倒下去，然后把它们煮均匀。然后你们可以试一下味道，看一下甜味够不够，咸味够不够，酸味够不够，还有辣味够不够。如果不够的话，你们可以自己再加调味料哦。现在我们把大部分的鱼肉倒下去。为什么是大部分呢？因为我已经留起了一小部分，等阿萨姆拉沙煮好后要铺在表面的。这个鱼肉要放多放少，你们个人喜欢。如果你们想要留多一点的话，也是可以。如果你们想要这个汤头更加的浓郁的话，你们就把鱼肉压烂一点，压碎一点。如果你们还想吃到鱼肉的话，你们就不要把它压得那么碎咯。当这锅汤再次的煮滚后，我们就可以关火，把它放一旁。我们现在来准备一下阿萨姆拉沙表面的配料。这个是生菜，我们随意的把它切一切。其实上面这些配料你们要放多放少都可以的。洋葱呢，我们就把它切一半，然后把它切成幼幼一丝一丝的。我今天用的是日本黄瓜，我们把它切成片后，再把它切成一丝一丝。辣椒呢，我们就随意的把它切成一圈一圈吧，薄薄的一圈一圈。你们看，厨师肥肥的刀是有限公司，遇到这些厚厚皮的辣椒，好难切哦。这里有没有哪一位卖刀的老板可以赞助一下？黄梨呢，我们就随意的把它切成丁吧，或者要切成一小块一小块也是可以。这个是姜花，我们就把它切成幼幼的，越幼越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阿萨姆拉沙的主料和配料。辣粉500克，淡旺鱼肉适量，黄瓜1条，生菜50克，紫洋葱70克，黄梨100克，薄荷叶6克，姜花20克，
红辣椒1条。以上配料的分量你们都可以自行调整哦。准备完了主料和配料，我们再来看一下阿萨姆拉萨的灵魂伴侣。虾膏2汤匙半，酸干适量，热水25 ml。这就是阿萨姆拉萨的灵魂伴侣，不能够缺少的。我们在这个虾膏里加入适量的热水啦，也不需要把25 ml 加到完，因为热水的作用，我们只是要把这个虾膏调稀一点。如果你们买到的虾膏是比较稀，没有那么浓稠的，你们也可以不需要加这个热水。现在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了，我们可以开火，把阿萨姆拉萨的汤头再次的煮滚，然后我们在旁边烧一锅热水，我们要烫濑粉。这个濑粉不需要烫很久的，只要把它放下去，捞2下，让它热了，我们就可以把它捞起了，然后把它放入一个美的碗里。当这个阿萨姆拉萨的汤头煮滚后，我们可以先淋上1-2勺的汤在这个装有濑粉的碗里，然后我们才去放那些配料。这些配料你们随意的放哦，放多放少你们个人喜欢。我们可以放一些生菜、黄梨，还有根蹦鱼肉、洋葱、红辣椒、黄瓜，然后还有一些薄荷叶，最后就是姜花。如果汤汁不够的话，我们可以再去加一点点的汤汁，因为汤汁里面还有一些鱼肉嘛，还有沙丁鱼肉啊、根蹦鱼肉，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到这碗阿萨姆拉萨里。接下来就到它的灵魂伴侣了，虾膏。你们要把虾膏直接淋下去也可以，或者要像我一样把它放在汤匙里也是可以，因为我要拍照嘛，当然要美的咯。又来到了温馨提示小课室，不够辣可以加小米辣，不够酸可以加阿萨姆膏，盐和糖的分量可以自行调整，调到适合自己的口味。把鱼肉压碎可以增加汤头的浓郁，想要吃到鱼肉的口感，可以保留一些鱼肉，不要全部压碎。配料的种类和分量可以自行调整，喜欢吃可以放多一点，不喜欢也可以不要放。下课，完成喽！这就是我今天的作品阿萨姆拉萨。经过了一番努力，这碗卖相还算不错的阿萨姆拉萨终于完成了。看上去卖相不错哦，5颜6色的。这碗阿萨姆拉萨放了薄荷叶、黄瓜、辣椒，还有黄梨、生菜，还有鱼肉，然后还有一些洋葱，紫色的洋葱，再来还有一点点的姜花，当然少不了的还有濑粉哦，这个很重要的。还有我们的虾膏，虾膏很重要的，淋上去可以增加这碗阿萨姆拉萨的鲜甜味。如果喜欢的话，还可以挤上一点酸柑，它可以增加一点酸度，还有酸柑的香气。又到了试吃时间，我们把濑粉放上去，然后把所有的材料都加一点进去。我们放一点黄瓜、辣椒、薄荷叶、黄梨、洋葱、
还有生菜，再来一块鱼肉，哇，好大口哦！我们再舀上一点汤汁，试试看这一口是什么味道啊？好丰富的口感哦，好吃。这碗阿萨姆拉沙吃起来是咸咸、甜甜、酸酸、辣辣，什么味道都有。大家别小看上面这些配料哦，很重要的，尤其是那个黄梨，可以吃到一点酸酸的，可以解腻。姜花呢，它有一个特别的香气。我最喜欢就是这个薄荷叶，配搭薄荷叶一起吃，哇，好清新哦，就像刷了牙一样，很 fresh， 很清新哦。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满意的话，记得帮我点赞、留言、订阅和分享哦。谢谢大家。